近日，外卖诗人王继兵的诗集《我笨拙地爱着这个世界》火了，在短视频账号助力下，这本诗集不到一天就卖出2000多册。1969年，王继兵出生于江苏徐州，从小爱好文学。23岁那年，王继兵写下了一篇2000字的微型小说《小车进村》。2019年至今，他写下了5000多首诗，用朴实无华的语言记录真实生活与感悟，也收获了诸多荣誉。我一直认为人生是像植物一样，它是一种攀岩性的植物。我认为我写诗就是这种植物上插的那根竹竿，它可以让我站起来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近日江苏省第八届紫金山文学奖评审结果公示，昆山外卖诗人王继兵的第一本诗集《赶时间的人》，一个外卖员的诗，荣获诗歌奖。收到了消息说可以获奖了，还是心里有一种抑制不住的兴奋在里面，感觉到被认可的那种满足感。此次获奖作品是王继兵的第一本诗集，收录了182首诗歌。2022年7月，王继兵的一首小诗《赶时间的人》被诗人陈昭华分享到微博，引来2000多万网友关注，超10万网友转发点赞。他因此也被大家称为外卖诗人。在《赶时间的人》一个外卖员的诗诗集出版后，王继兵的第二本诗集《我笨拙地爱着这个世界》也随后出版。目前他正在全新创作第三本诗集。第三本的创作方向就是为我们这个外卖的群体写一部书，都包括在内嘛，包罗万象。希望这本诗集的出现能够让大家更了解我们这个群体。2002年，王继兵和家人揣着500元人民币来到江苏昆山打拼。现在，王继兵和妻子在当地经营着一家小超市，每天早晨5点半开门营业。为补贴家用，王继兵还兼职送外卖，经常工作到半夜11点半。生活的奔波和忙碌没有让他放弃写作，他用琐碎时间记录生活的点点滴滴，并通过网络和大家分享。如今，王继兵先后在各类刊物上发表作品40多篇。我今年55岁了，其实我觉得写作一直是我的最大爱好，很感谢网友对我的认可，说我是外卖诗人也好，或者骑行诗人也好，都是对我的褒奖。对我个人来说，它是一种不可替代的地位，长期以来它都是在我的内心里面是我最强大的一个支撑点。王继兵说，写作是他的爱好，也是他表达情绪和抒发情感的方式。利用互联网等平台，我的诗集一天卖了2000多册。对我来说，2023年其实是硕果丰收的一年。我不仅成为了中国作家协会会员，还荣获了江苏省第八届紫金山文学奖。谈及未来的打算，王继兵这样说：虽然我是一个外卖员，但是我对自己的生活依然充满了希望。我会和家人一起努力为生活打拼，我也会坚持初心嘛。闲暇时书写诗歌，感悟人生，继续分享内心的创作和送外卖的故事。无论是赶时间的人，还是我笨拙地爱着这个世界，都记录着生活中微不足道的细节。采访中，王继兵寄语年轻人，不必追求完美的人生，要脚踏实地的生活，珍惜平凡琐碎的日常。